大家好，我是广州TEYU机电有限公司的 Jenny， 今天为大家介绍遇到TEYU冷水机 CW-6000 流量报警时该如何处理。TEYU冷水机 CW-6000 出现流量报警，控制面板上会显示16报警。报警时，出错的代码会与水温交替显示。温控器面板上工作状态指示灯 Alarm Out 灯亮，指示报警输出状态，按任意键均可停止报警声响。下面我们来介绍冷水机出现流量报警时的具体处理方法。首先，关闭冷水机电源，用短水管将冷水机出入水口短接。开启冷水机，继续观察冷水机情况。若冷水机没有报警，此时主要的原因是冷水机外部水循环管路不畅通、直弯变形或堵塞。用户可以检查冷水机外部水循环管路。若冷水机继续报警，则主要原因有3个。1. 冷水机水箱水位过低。用户可以检查水位计显示窗，加水到水位显示的绿色区域，并检查水循环管路有无漏水。2. 冷水机内部水循环管路不畅通，请检查冷水机内部水循环管道。3. 冷水机配件出现故障，请联系TEYU冷水机厂家售后服务中心进行维修或更换。感谢大家使用TEYU冷水机。